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金针菇马西荣。喜欢我的请点赞、订阅，谢谢。今天我们继续来看一下《植物大战僵尸2》。恐龙与奇异森林，黄金玲珑现身。植物露营地，坚果，帮我敲一下木橛。好，嘿，砰！你走吧，我让别的同学来帮忙。怎么点不着了？让我来试试。你会钻木取火？不，我看电影里的超级英雄都是用意念点火的。我试试。你去别的地方吧。让我再盯会儿，说不定真能点着。他真是什么都不会呀，真差劲。集合，我们分一下组，我们马上就要自由活动了。我们这是2人组，我和三叶草是一组，叽叽喳喳，嘻嘻哈哈。不介意的话，你和我们一组吧。这家伙什么都不会做，会拖我们后腿的。他不会做，我们可以教呀。这警报器每组带一个，如果你们离开营地的安全范围，它就会响。好了，现在开始活动，2个小时后回到这里，太棒了！看，天然的独木桥，我们就从这儿走吧。坚果，你会走独木桥吗？他整天被家长保护得那么严实，肯定没走过。谁说的？我走过的。那你跟着我吧，慢慢走。嘿嘿，下面的水好像很深。哎呀，滑！救命啊！别紧张，抓住包。包是用特殊材料做的，可以当浮板。我说吧，他肯定会拖后腿的。抓住，谢了，糟了，警报器和通信器都失灵了。那我们怎么回去？顺着河流往上走，应该就能原路返回。能不能先吃饭呀？我肚子饿了。行吧，也该吃午饭了。我负责做饭吧，我负责找柴生火。我能负责吃吗？不行，你也得干活。可平时都是高坚果做家务，我不会呀。家长不可能照顾你一辈子，你要学会自己照顾自己。怎么学？边看边做边学。咕嘟咕嘟，这是我第一次自己煮东西吃，自己做事很有成就感吧？闻着不错，吸溜，太好喝了，能给我喝一点吗？咕咚咕咚咕咚。这是什么动物？看样子像恐龙。不可能，恐龙早就灭绝了。可是怎么可能有这么漂亮的金色恐龙？真是奇怪。我是恐龙，我也是金色的，一点都不奇怪。我是玲珑闪亮，生来就是这金灿灿的样子。玲珑是一种生活在侏罗纪中期的小型植食恐龙，与其他鸟类恐龙一样，它的嘴巴前端类似鸟喙，用来切割植物，便于进食。我听说基因突变会导致生物的身体发生改变，你应该也是这样吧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不过你们请我吃了这么好吃的东西，我要报答你们。怎么报答？带你们去我家。
我听说奇异森林其实是一个时空混乱的神秘世界，里面生活着很多可怕的怪物。别瞎说了，我可是听博士说的，你敢说博士瞎说？那些可怕的怪物来自不同时空，聚集在这森林的每一个角落。说不定我们还没抓到黄金玲珑就……我噗！你疯了？扑我干嘛？嘘！莎莎，莎莎，莎莎，到了！你家在树洞里，跟我走就知道了。在黑暗的环境中，你就显得更漂亮了，就像金子。漂亮是漂亮，但也给我带来了不少危险。森林里来了一伙人，三番五次想抓我。他们干嘛抓你？其实是想拿我去卖钱吧。世界上有很多为了自身利益而捕猎野生动物的人，我最讨厌他们了。我们绝对不会让他们抓到你的。没错，你们真好。到了，欢迎来到恐龙家园，好棒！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